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反复高热、频繁咳嗽，入冬之后这段时间，支原体肺炎成了家长群里热议的话题。我本以为只是孩子容易中招，但是前2天跟着婆婆一起看了一期养生堂支原体肺炎节目，没想到今年支原体感染者也比往年要多，而且不止小孩，体质弱的中老年人也会中招。不小心中招之后，不止头痛咳嗽，它也是心血管疾病的催化剂，不光会损害心脏，还会损害中枢神经，以及对外周肌力产生影响。11月也是它的高发期。这不，担心家里的老人和小孩子中招，我最近在饮食上增加了这一些对肺部特别有益的食物，增强家人的体质。今天这款食疗方堪称是肺部的清道夫，把这个食疗方分享给大家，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1根白萝卜，冬天应季的时蔬，水润润的萝卜应该是很多人的心头好，反正我家基本上一到冬天就会买它。俗话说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用医生开药方。萝卜这食材要是吃得好了，比药还要灵。这《本草纲目》中有记载，萝卜能大下气，消谷和中，去邪热气。特别是这种白萝卜，中医认为它有止咳、化痰、清热等功效。咳嗽不止，痰黄的时候吃一点它，就能够很好的帮助清肺火，缓解症状。萝卜不仅能清肺，它的膳食纤维含量也高，每100克含量1.1克，能很好的帮助咱们通便。另外，白萝卜还可以抗癌。萝卜含有能诱导人体自身产生干扰素的多种微量元素，可增强机体免疫力，并能抑制癌细胞的生长，对防癌抗癌有重要的意义。萝卜中的贝塔维生素和钾、镁等矿物质可以促进胃肠蠕动，有助于体内废物的排出。经常吃萝卜还可以降低血脂，软化血管，稳定血压，预防冠心病、动脉硬化、胆石症。萝卜还可以治疗咽喉炎、鼻出血、便血和痢疾等。白萝卜只需要半个，清洗干净，去掉皮，切成块，放入一旁备用。雪梨是秋天丰收的季节，含有丰富的营养成分，对我们的身体有不少的好处，被大家称为百果之宗。第一，雪梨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矿物质，能够有效提高人体的免疫力，增强身体抵抗力，预防感冒和其他常见疾病。第二，雪梨富含纤维素，具有良好的清热生津的作用，有助于清除体内毒素，改善便秘问题。第三，雪梨还具有镇咳化痰的功效，对于慢性咳嗽和支气管炎有着良好的疗效。雪梨含有天然的果胶，还可以调节胃肠动力，缓解胃酸倒流，对于胃痛和消化不良有着显著的缓解作用。雪梨还有利尿和消肿的作用，可以帮助排出体内多余的水分，减轻浮肿症状。雪梨只需要半个，切好的雪梨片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块生姜。生姜是一种常见的调味品和药材，在中医和食疗中有着广泛的应用。生姜富含挥发油、姜黄素、姜辣素，它有温中祛寒、散寒止痛、促进血液循环、提高消化功能等多种好处。生姜的功效和作用。第一，生姜具有驱寒散寒的功效，可以提高机体的抗寒能力，增强免疫力，预防感冒和其他呼吸道感染。第二，镇痛止痛，
生姜中的胶纳素具有镇痛、抗炎和枢肌活络的作用，对于神经性疼痛、关节炎和肌肉疼痛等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第三，缓解消化不良。生姜具有温中散寒的作用，可以促进消化液的分泌，改善胃肠蠕动，缓解胃部不适、胀气、恶心和呕吐等消化问题。生姜有益于食物的消化和吸收，夏天万物生长，阳极阴凉，心脏旺盛，肾功能衰竭，熬夜之后早上会吃上几片生姜。生姜清洗干净，切成片，再切成丝，切好的姜丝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一小把山楂。山楂是人们生活当中常见的一种水果，也是一种药材，干制后可入药，胃酸。平时用山楂泡水喝，具有开胃、消食、活血化瘀、化痰止咳的功效。第一，平喘化痰。山楂中含有大量能够有效抑制细菌的成分，这样对于一些拉肚子还有腹痛的情况就能够很好的解决。除此之外，山楂中含有的物质能够起到平喘化痰的作用。所以说，如果身体出现了咽喉不舒服的情况，服用山楂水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第二，活血化瘀。山楂泡水喝，对于身体还能够起到活血化瘀的作用，特别适合一些属于血瘀型痛经的病人。很多女性在月经期间容易出现痛经的情况，比如小腹疼痛或者月经量不顺畅，服用山楂水之后都能够很好的降低出现痛经的可能。通过研究，我们还发现山楂水服用之后还具有很好的利尿作用。所以说，如果在平时生活中容易出现便秘情况的患者，或者是已经出现便秘情况的人群，可以适当多喝一些山楂水。山楂洗干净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砂锅，把所有食材全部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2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加入适量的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，然后可以把这个渣和水一起食用。不喜欢吃渣的，直接喝这个水也是一样。如果你也是咳嗽有痰，而且咳不出、咽不下，也可以喝这一款食疗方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